徐文蔚。那前一阵子我看到他在写诗，他是在 iPad 上面，然后去写诗。所以如果说诗人是长什么样子的，他其实也是一个带着笔记型电脑的人。或是说你今天说是画家的话，其实我现在这台电脑是一个触控的平板电脑，就是它其实也可以拿一支笔来画。那新的这个 iPad Pro 的话呢，它有苹果会出来这个所谓的 Apple Pencil，所以它这其实也是一个人带着一个笔记型电脑，或是摄影师的话，可能他会多带的一个比较厉害的摄影或者是相机，但是呢，他同样也是带着一台电脑，或是设计师也是带着一台电脑，所以在数位时代生活的时候，其实每一个人他在外表上面，就是今天如果有个外星人到地球上来看的话，他会发现说，其实每个人好像都是一个人带着笔记型电脑，或是带着一台这个智慧手机，但是真正差别的是什么？其实都已经变成是每一个人他在脑中的这些专业知识，还有他对于这个他的专业知识，他的作品可以有怎么样的一个想象啊？那另外讲另外一个例子就是说，像譬如说我们现在其实越来越多的这些作品，或是我们现在的一些内容，其实都已经变成是在用数位的形式存在了。所以今天如果说我今天要建构一个网站的时候，如果在传统我们譬如说今天要建构一个很豪华的大楼好了，我们可能必须要用这些非常昂贵的这些材料，譬如说大理石啦、花岗岩啦等等去建构。那这些材料它本身就有一定的价值，但是呢，今天如果说你想要做一个网站，或者说今天你要去做编辑一个影片，去做里面的特效的话，其实如果说你今天说好莱坞这些这种千万或者上亿的这些电脑动画的特效片，和台湾的这些做出来的这些或者甚至说你说学生所做的这些影片，他们所用的工具，其实你会发现这些工具几乎都是一样的，所以它的差别其实都是在这些每一个人他的脑中，他要怎么样子用这个同样的工具，但是是创造出完全不同的价值出来。好，那另外一个关于新媒体，一个有趣的一件事情是，这是另外一个非常有趣的一个小故事。那这个是一个美国的一个教授，他曾经做的一个研究的题目，就是读书与玩电玩哪一个脑部活动比较频繁啊？那他做的实验呢，就是他找了两批人，一批人是他就给他们一些这种书籍来阅读，然后在他们的头部就是装上像是这种测量脑波活动的这个记录器。那另外一批学生呢，他们就是在那边玩电玩，但是同样的也记录他们的脑波的活动。那我想要看看，就是说请教一下各位，觉得说读书的脑波活动比较频繁的，能不能举一下手？没有任何一个。那一位，好，那觉得玩电玩的比较频繁的呢？几乎大家都举起来了。好，那所以他就做了这样的实验。那我刚开始的时候也跟各位觉得说，读书其实是一个很静态的一个行为，而玩电玩的话呢，里面就是有这么多的刺激的惊险的场景，那应该一定是玩电玩会有更热络的这个脑波活动。但是他做出来的实验其实刚刚好是相反，就是读书它其实它的脑波活动非常频繁，但是玩电玩它其实它的电玩大概是用这个所谓的就是那种像是第一人称射击游戏啦，这种动作游戏
action game 来去做了。那他发现说，玩这种电动玩具人的他的脑波其实跟这个睡着的人的脑波其实还蛮相像的啊。所以这个其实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发现。那后来他就开始去寻找说为什么会是这样。那他得到的结论就是说，其实我们认为说读书好像是一个静态的活动，但是其实读书的时候，在每一分每一秒，我们的脑部都必须要去做很多的功课。但是玩电玩反而是说，你的脑其实不太需要做什么样子的功课。那这要怎么说呢？举个例子好了，像譬如说，我想各位都可能看过《哈利波特》的这个小说，你们可能也看过《哈利波特》的电影。看小说跟看电影，它的差别是什么？在小说里面，它其实是用文字去描述所有的这些情节。所以，譬如说，他今天小说里面描述到说，哈利波特这个他的额头上面的这个闪电形的疤痕的时候，其实你自己要靠你自己的想象力去想象这个疤痕到底是长什么样子。还有这个疤痕到底是在哪里？它的大小，它是不是有什么样的颜色？这其实是要各位自己去把它想出来的。或者是说，它在里面描述这些非常绚烂缤纷的魔法的时候，这些魔法的场景其实也是要你自己去想象出来的。所以，当你在阅读书的时候，你在看这些字的时候，其实你的脑子就像是一个这个3D 绘图引擎一样，你必须要不断的去把这些想象的场景，你要自己能够想象出来，那你才能够去继续 follow 这个故事的情节。就像你今天如果是读到哈利波特他的这个魔法学院的时候，其实在他在讲那些学院的这些建筑或者他的这些路径的时候，其实你在脑中里面就必须要想象说，他的这个平面图可能是长什么样子，所以他从一个教室到另外一个教室到底是怎么回事。但是呢，今天其实看电影的时候，你不需要做这些功课，你只要很舒适的，然后去就是直接让你的眼睛还有感官去看到这些东西就好了。所以呢，这个也是说明了，就是说我们今天其实在玩电玩的时候，很多时候我们其实是处于一个接收性的一个状态，就是说今天画面上面、声音上面有什么样子的东西，我们把它接收进来就好了，然后我们就把它当成是说是这个就是这样子的。所以呢，这个其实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发现，而也非常就是影响到我后来的一些创作非常大的一些层面啊。所以呢，大概有了刚刚的这些介绍以后，那我大概就从新媒体它的一些特点，然后跟各位去讲一下，就是说我自己觉得新媒体它的特色是什么。而且你可以怎么样子去使用它？那第一个新媒体的优势呢，我是觉得是说它是以具象的方式，然后它可以去体验抽象的意义。好，那我们大概来给各位看一下，这是我在101大楼88楼所做的我们那时候号称是全世界最高的互动装置。那它的概念其实非常简单，就是我们做了一个天花板的投影。那这个投影大概是6台投影机的拼接。当这个游客走过去的时候呢，这边本来是没有走过去的时候，它是看起来像是一个云海这样子的一个状况。但观众走过去的时候呢，这些云就会散开。然后你就会看到下面信义计划区的这个高空的俯览图。那这件作品它我想它成功的地方呢，其实是一个非常简单的事情，就是说，其实101它最重要的资产是什么？各位有没有想过？其
其实101最重要的资产就是它的高度，啊，但是呢，高度它其实是一个非常抽象的一个认知。那我们今天如果说是在这个101的顶端的景观台去看的时候，其实我们可能会看到，就是说去了解这个高度，但是呢，今天要怎么样子在一个互动装置里面，我们把高度这件事情，把它从一个抽象的一个认识，转成一个非常具象，他们可以去体验的。那这就是我们的一个方式。那其实相似的一个装置，在这个上海，他们这个所谓的开瓶器的这个大楼，他们也有做，但是他们是用实体的装置，就是说他们就真的做了一个天空的步道，然后让这个游客可以走过去。但是呢，单单像是那样子的一个工程结构，大概可能就是几千万甚至上亿这样子的一个造价。但是呢，在我们这边，我们其实是用投影机等等，就是让这个观众去感觉到说101它到底有多高这样子的一个感觉。这边其实在跟各位偷偷就是分享一个小故事，这样就我们那时候在做这个装置的时候呢，我们都必须要在101就他们的景观台下班了以后，我们才能够进去，所以他们景观台关闭的时间大概是11点，所以我们大概通常是12点甚至1点以后，就半夜的时候才能够进去做维修啊。那因为我们这个装置它上面是带有4台红外线摄影机，去拍摄下面，然后去做影像侦测，所以我们大概在这个装设的地方，我们大概有一个大概离这边大概走路要1-2分钟的一个小房间，里面是我们的这个机房，那里面它有我们所有的这些电脑啦，还有这些连线的设备。在那个房间里面是可以看到就是这上面的摄影机的影像。那我记得有一次我们在半夜去维修的时候，那时候大概是半夜2点吧，这样子。然后我们那时候就在这个机房里面维修，然后我们在那个荧幕上面可以看到这个走廊它的这个即时的影像。在我们在那边维修到一半的时候，突然看到。在这个走廊，我们看到有个白色的人影，就是从上面看下来，就是有个白色人影从那边很快的走过去。我们那时候就突然吓了一跳，然后想说这是不是警卫？我们就赶快打电话给警卫说：“哎，请问你刚刚是不是有来这边来去巡逻？”那个警卫讲的也蛮妙的，他就说：“哦，那个通常是在87楼，怎么会跑到88楼来了？”然后从此以后，我们每次去101维修就再也不敢一个人去，我们大概都要找2-3个同伴。好，那接下来跟各位分享的一个案例，这是在故宫博物馆在机场的第2航厦里面的出境大厅做了一个未来博物馆的一个作品。那这件作品大概也在前几年得到美国博物馆协会 AAN 他们的银奖。那这件作品呢，它主要就是用它是用这个故宫的汝窑的意象，然后去做的一件作品。那它的策展人是林志明老师。那我们大概就由这个林老师跟各位。希望是透过新媒体艺术的这个界面同时创造出新的这个当代艺术的作品然后来做这样的一个探索。那其中有2条故事轴线呢，一个就是故宫本身收藏的历史，那另外一方面呢，就是这个文物的这个创作的这个过程呢，怎么样是在一个多重的文化的交流之中去产生。好，那现在就请各位呢跟随我来参观故宫未来博物馆。
发展概念的核心的就是一个这声音好像有点不清楚，大概就直接跟各位介绍好。那他这个这3件作品呢，它是用刚刚各位看到了这个莲花温碗、亲子毯平，还有这个水洗盘所做的。那我们是做了一个背投影的这个样子的一个荧幕。那它这3件作品呢，都是用呼吸而启动的。也就是说，观众在前面的时候，他本来看到了这个荧幕呢，它是一个像是静止的画面，但是呢，当他们轻轻吹动这前面的吹管的时候，那里面的这个影像好像就会活起来，这样子的一个呈现。那为什么要做这3件作品呢？就是其实这在讲就是汝窑它里面它最重要的就是它那个青的颜色，因为在那个周世祖柴荣曾经讲过，就是当时有一个人问说，他觉得汝窑或是瓷器最美丽的颜色是什么？那时候好像刚好就下过一场雨，然后柴荣就指着天空说：“雨过天晴云破处，这将颜色乍将来。”那这个意思呢，其实就是说，他觉得说，一个好的器物，或是一个所谓的中国天人合一的一个想法，就是说，我们最美丽的事物，其实是把自然里面我们觉得最美好的那一个部分，把它拿到我们的器物来，这样子。所以呢，那时候在做这样子的一个作品的时候，我就是有点像是使用说。在国外里面，在圣经里面有一个典故，就是好像神在创造亚当跟夏娃的时候，就是把一些这个土拿来，然后再吹了一口仙气。所以在西方的这个文化里面，他们其实有一种说法，就是说所谓的 breathe life into something 这样的。那所谓就是说把生命吹到某一个事物里面。那这个其实常常用来去形容，就是一个好的艺术家或是好的工匠，他好像是把生命吹到，或是把它放置到一个本来没有生命的一个物件里面。所以借用这样的一个典故呢，就做了这个装置，就是今天观众到前面的时候，他只要轻轻一吹的时候，这本来好像是一个凝固的画面，它其实就好像是开始活了起来，这样子去讲说，中国所谓的天人合一，或是雨过天晴雨破处，这将颜色乍将来这样子一个影像。好，这边的话呢，我们有一个简单的这个互动程式，就是那时候的程式，可以给各位看一下。所以这是原来，我只要一出声音或一吹动的时候。就各位可以看到，这个影像好像就从静止的画面里面就活了起来。那这样子去让观众去体验，就是本来是一个很抽象的这样的一个描述，但是呢，我们把它变成是一个非常具象，观众可以去吹，可以去跟它互动的这样的一个作品。那第二个，我想新媒体它的优势呢，就是说它其实可以让观众。去更能够去想象，或是就是有点像是设身处地去想，说你想要他去感受到了一些情境或是感受。那在这边呢，其实我用一个在之前的跟朋友的一个小故事，跟各位分享一下。就在几年前，我有一个美国的朋友，他到台湾来，那时候刚好是台湾跨年就是的前夕，然后他那时候就借住在我家里，然后在这跨年前的时候，他就问我说：“我们台湾跨年最热闹的地方是什么？是哪里？”然后我就跟他讲说：“哦，就是在我们家旁边这个101大楼，然后你可以过去看一看啊。”然后他就说好，然后他就在那天晚上就很早就出门了这样子。
然后等到大概回来的时候，已经大概半夜2、3点了，这样。然后他回来的时候，就看他那种一脸很茫然或困惑的样子。我就想说，哎，这个难道是我们这个跨年不够精彩吗？然后我就问他说，那你觉得我们的跨年怎么样？那他就说，我觉得你们